最近我们家大宝贝啊，他就一直咳嗽，然后是那种1秒咳1次的那一种。然后我就跟大宝贝说，我可以让你不要咳，你要不要试看看？然后大宝贝就说好啊。结果我就叫他用油漱口，就是用那个苦茶油啊，然后含在嘴里，然后漱口，它会把你口腔啊、喉咙这边的细菌包覆，然后再慢慢就是吞下去，然后你的喉咙就不会那么干，然后也不会一直想要咳。然后它那个吞完那个油之后，然后过了没多久，它就没有这样1秒咳1次，喉咙就感觉比较好。所以你们也可以试试看，就是用油漱口这种方式，然后让喉咙啊比较舒缓，然后细菌啊就是可以就是被包覆，然后比较不会那么咳嗽。